一入菌窝，离老远就看见一大朵憨苞菌，憨憨的在这躺着，好乖呀！拍一下，听着清脆的拍打声，就知道品质还行。今晚又有口福了，哈哈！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，全不费功夫。一到菌窝就有货。哇，还是一对双胞胎，这颜色也太鲜了吧！这朵神奇长在树根上，这也是一对双胞胎。轻轻松松4朵收入囊中，果然菌子还是要在我的菌窝才好捡。没走出几步，又来一个3兄弟，哈哈，今天走狗屎运了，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。快马加鞭转移到另一个菌窝来了，就有货。一小个孤零零的红剑手青，哇，连体双胞胎，好乖呀！拍一下。2个胖嘟嘟，快快跟我回家吧！离老远就看见松毛高高的，看看是什么？一朵丑陋的黄牛肝被太阳烤得裂开了。呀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你好倒霉呀！好像是被谁踩了一脚，哈哈。还有一个小的，看你好可怜，一起带走。一朵剑手轻藏的好隐蔽，你是逃不过我这犀利的眼神的。又是一个双胞胎，今天捡到了第4朵双胞胎剑手青。快来小巴闻一下，今天1朵菌子没找到，晚上没鸡腿吃了，还沉浸在刚刚的喜悦之中。旁边又来一小朵肥嘟嘟。惊喜总是在无意间发生，又上货1朵精品。1朵丑陋的黑牛肝，好乖呀！拍一下。1朵还未见过世面的青头菌，长这么大，快快跟我回家！今天是要发财的节奏啊！又来一窝。又是一个3兄弟，好乖呀！刚捡完那3朵，这里送毛高高的，还有1朵。哇，准备回家。最后一个菌窝又来1朵精品，这也太肥了吧！家人们，拜拜，下期见。